从明年开始，银行存款20万以上的人该哭了，那究竟是什么原因呢？今天呢，就跟大家聊聊这个话题。大家好，我是嘉哥。在这个充满变数的时代，每一分钱的存放都似乎需要我们更加谨慎和明智。那今天呢，就跟大家来聊一个可能会影响到不少家庭的话题，那就是关于银行存款超过20万的人，从明年开始可能就会面临一些新的变化和挑战。别急啊，咱先不着急着哭，咱一起来理性的探讨一下这背后的原因和应对之道。首先我们要明白，银行存款一直以来都是老百姓最信赖的理财方式之一，它安全稳定，关键时刻还能解燃眉之急。但是随着金融市场的不断发展和监管政策的调整，银行存款的游戏规则也在悄然发生了变化。特别是近年来，随着全球经济形势的复杂多变，让各国的央行纷纷采取了一系列货币政策来刺激经济，其中就包括调整存款利率、推出新的金融产品和服务等等。在大家看来，这些变化并不是无的放矢，而是基于对当前经济形势的深刻的理解和未来发展趋势的预判。而对于我们普通老百姓来说，最直接的影响可能就是银行存款的收益率了。过去我们把钱存进银行，不仅能保证资金的安全，还能够获得一笔稳定的利息收入。但是现在这种情况可能正在发生改变。那我们为什么说从明年开始，银行存款20万以上的人要哭了呢？大家认为啊，这主要是源于以下几个方面。第一个就是存款利率下行趋势明显。近年来，全球多国央行纷纷采取降息措施以刺激经济增长，我国也不例外。为了支持实体经济，降低企业融资成本，央行多次下调存款的基准利率，这意味着我们在银行存款所获得的利息收入正在逐渐减少。而对于存款金额比较大的客户来说，这种影响尤为明显，因为基数大，即使利率有所下调，损失的利息也是一笔不小的数目。根据央行数据显示，近年来我国定期存款利率普遍呈现了下行的趋势。以某大型的国有银行为例，1年期的定期存款利率已经从几年前的大概是 2% 降到目前的 1.5% 左右。对于存款20万的人来说，如果全部存入1年定期的话，相比之下比之前少获得1000元的这个利息收入。除了这个存款利率下降之外，通货膨胀也是我们需要考虑的一个重要的因素。通货膨胀会导致物价上涨，货币购买力下降，从而轻视我们存款的实际价值。换句话说，即使我们的存款金额没有减少，但是由于物价上涨，我们所能购买的商品和服务却越来越少了。据统计，近年来我国的通货膨胀率虽然保持在相对较低的水平，但是长期来看仍然存在着一定的压力。特别是在全球经济复苏乏力的背景下，各国央行普遍采取宽松货币政策，加剧了全球通胀的风险。因此，对于存款金额比较大的客户来说，仅仅依靠银行存款来保值增值可能已经不够了。第三个，金融产品和服务多样化带来的挑战。随着金融市场的不断发展，各种金融产品和服务层出不穷，从理财产品、基金、股票到数字货币等等，新兴的投资方式为投资者提供了更多的选择，但是同时也带来了更大的挑战和风险。对于存款20万以上的客户来说，如何合理的配置资产，实现财富的保值增值成了一个期待解决的问题。今天认为，在这个多元化的金融市场当中，我们既要看到机遇，也要警惕风险，不要盲目的追求高收益而忽视了风险的存在。同时我们也要根据自身的风险承受能力、投资目标和时间规划来选择合适的金融产品和服务。那不知道屏幕前面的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嘉哥说的有没有道理呢？那您能不能碰到这样的问题呢？我们碰到了又该怎么解决呢？大家也可以把自己的想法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我。最后大家感谢各位的点赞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跟大家接着聊，拜拜。